今天和大家分享文章，人到中年才懂，世上除了家人，一无所有。真正决定你生活质量的，其实是家庭。20年前，同宿舍的两个人大学毕业，参加工作。同学 A 聪明灵活，工作上非常有干劲儿，很快就得到了领导的赏识。同学 B 寡言少语，只会埋头干活，对人情世故很是淡薄。10年后，两人都已成家，工作上也渐渐拉开了差距。 A 被提拔成了中层， B 依然只是个普通员工。有时候两人在私下聚会， A 总会旁敲侧击地劝说 B， 让他多努力多赚钱，这样才能给家人提供更好的生活，语气里充满了上位感。 B 依旧我行我素，白天工作，晚上到点就收拾东西下班回家陪老婆孩子。15年后， A 成了公司高层候选人，而 B 才成为中层领导。20年后， A 终于如愿以偿做了高层， B 依然在中层踏步。40多岁的年纪，两个人事业基本都已经到了顶峰，几乎不会再有更大的突破。突然有一天， A 累倒在了办公室，被紧急送往医院救治。 B 和妻子前去探望，病房里只有 A 的母亲佝偻着背，在忙前忙后不见妻儿身影。在母亲外出的间隙，躺在病床上的 A 突然开口对 B 说了一番掏心窝子的话：我们两个老同学一起在这个城市努力打拼了20年，曾经我以为自己占据上风，但此时此刻我才发现，原来你过得比我幸福。这些年 A 一心扑在工作上，几乎很少过问家里的事。他没有给孩子辅导过作业，没有开过家长会，孩子在选择学校时他也没有参与给出过建议。好几次孩子生病住院，他也只是跑去匆匆看一眼，然后又回到公司加班。孩子从小缺少管教，经常惹是生非。当 A 意识到问题再想去管教时，才发现孩子早就不听他的话了。他经常加班，参加各种应酬，妻子因为这事儿也没少和他吵架，夫妻关系也一度恶化。因为家庭的不和， A 下班后懒得回家，宁可跑到外面去住酒店。而 B 虽然事业上没有 A 取得的成就大，但他很顾家，有了孩子以后更是把大部分的空闲时间都用在了陪伴家人上。下班以后他很少去应酬，陪孩子做游戏，辅导孩子做功课，孩子有个头疼脑热的，他也总能陪在身边。一家人每年寒暑假还会一起出去旅游。目前孩子在市里的一所重点高中就读，成绩名列前茅，基本不用操心。 B 和妻子关系也非常亲密，夫妻俩齐心把家庭经营得有声有色，让人羡慕。 A 和 B 的故事其实是现实生活中很多人真实的写照。有多少人像 A 一样，前半生忙着赚钱拼事业，后半生家庭生活一地鸡毛。王小波有句话说得极好，人到了中年以后会发现世界上除了家人已经一无所有了。当你看多了外界的勾心斗角，当你被生活的苦生活的难折腾得疲惫不堪，你就会发现家就是你在这世上最后的去处。一个人最大的底气就是无论在外再苦再累，心里却永远踏实。这份踏实就是来自稳定和谐的家庭。前两天看到俞敏洪早年间的一个访谈，俞敏洪声称自己既不是合格的丈夫，更不是合格的父亲。新东方成立以后忙于事业，他和家人聚少离多，每天的工作时间几乎超过了16个小时。直到有一天深夜，他接到妻子的电话，
说女儿突然肚子绞痛，到医院检查又查不出来什么病，随时会有生命危险。当时俞敏洪正在北京开一个非常重要的会议，他扔下工作，连忙坐飞机到上海，然后开车辗转到扬州。到了医院，女儿已经处于昏迷状态，医生把手术单塞进她手里，让赶紧签字，然后女儿被送进了手术室，两个小时以后才终于抢救过来。说到这里，俞敏洪一度哽咽，眼泪夺眶而出。经历这件事以后，他不再像从前那般拼命工作，更是腾出更多时间陪伴家人。然后他发现，新东方的业务并没有受到影响，而他自己也感受到了家庭带来的前所未有的温暖。一书有句话是这样说的：当我40岁时，身体健康，略有积蓄，丈夫体贴，孩子听话，有一份真正喜欢的工作，这就是成功，不必成名，也不必发财。人在年轻时总想在外面拼出一方天地，到了一定年纪，你会发现，真正决定你生活质量的其实是家庭。周国平在《我喜欢生命本来的样子》中写道，事业再辉煌，社会上成就再大，如果不能与家人和睦相处，甚至完全没有时间和家人相处，家则不能成为家，这样的人生是有根本缺陷的。人生下半场，夫妻恩爱互助，父母健康，儿女承欢膝下，才是最大的幸福。作家日照老卡曾在书里讲过自己的故事，曾经他有段甜蜜的婚姻，有个幸福的家庭，但后来因为一些不可调和的矛盾，婚姻破裂，家人离散。离异后，在长达5年多的时间里，他无数次突然从梦中惊醒，然后蜷缩在墙角，孤寂凄凉的日子里，想起曾经的幸福，他越发深切地感受到，生活如冰，寒霜遍布，但家庭如墙，永远能给人最温暖的守护。日照老卡感慨地说，大喜大悲我经历过，大富大贵的日子我也有过，现在我只想过平淡的生活，有个爱我的人陪我一起聆听赤脚踩在地板上的声音。很赞成诗人海涅的一句话，我宁愿用一小杯真善美来组织一个美满的家庭，也不愿用几大船家具组织一个索然无味的家庭。亲情淡薄，住高屋华堂也兴味索然，家人和睦，居竹篱茅舍也心满意足。有人曾对杨绛说，你们夫妻俩一个是学者，一个是作家，可谓是大成就。杨绛却淡淡回道，作家不算多大成就，我最大的成就是我有一个好家。